这里有。哎呀，别叫了，别叫了，我这里都还没摘完呢。那你一个人在这里慢慢摘，我去西瓜地里看一下，你小心点啊。风吹雨成花，时间追不上白马。你年少掌心的梦话，依然紧握着。叶红，不得了了！你这一惊一乍的，你在搞什么啦？咱们这颗西瓜已经结了10几个了，我都数不过来了，你快点数一下。10几个啊？你骗谁呢？一个西瓜能结10多个，我才不信呢！你还别不信，我们在这里是不是种了2株西瓜？一株往这边去，一株往这边来。你看一下，这里已经结了10多个西瓜了。真的有这么多吗？我们只是随便种了2株西瓜，我来看看。这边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你数数看，你那边有几个？就算与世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，9个、6个，那不是有15个？对啊，有15个。我们这话说出去，有人相信吗？你看，我们这里1、2就2株西瓜，这都是实实在在长在藤上的西瓜，有什么好不相信的？那今年你这西瓜就别摘了，谁要不相信就到这里来看，省得人家说你说假话。人这短短的一生啊，走好自己的路，做好自己的人，只要品行端正，坦荡无悔，别人怎么想无所谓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会有很多质疑你的人，否定你的声音。不管别人怎么说，你一笑了之，别太在意。因为啊，不相信你的人，你说什么都不会相信，再解释也没用。而相信你的人，自然会相信你的。好了，别说了，咱回家吧。你出来的时候不要把西瓜灯踩坏了，人家还要来看呢。那你放心，我肯定不把它踩坏。我们手拉手也成舟。叶好，你摘了这么久，怎么才摘了这么点桃胶啊？你不知道吗？现在是吃桃胶的季节，摘的人可多啦。那我一会儿只能给你多放点绿豆了。人家不是加木耳、红枣、枸杞，你怎么给我加绿豆呢？烧绿豆你没吃过吧？绿豆比那个好吃多了。信你个鬼啊！就这2样烧起来会好吃啊！天真岁月不忍心，青春荒唐我不负你。大雪求你别抹去我们在一起的痕迹，大雪也无法抹去我们给彼此的印记。今夕何夕？青草离离，明月也送君千里。等来叶红，快来尝一下。风起。来啦，烧好啦。对呀。今夕何夕？你尝一下，这个肯定好吃。青草离离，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好吃啥？桃胶还是桃胶的味道，绿豆还是绿豆的味道。这就对了，桃胶总不能变成肉的味道吧？叶红，拉不动别拉了。不行，这个这么好，我一定要拉上去。小心了呀！哎呀，你不要过来，这里太陡了。叫你不要来，你一定要来！你这个人真的是，哎呀，有没有事啊？有没有事啊？你小心一点呀！哎呀，你痛不痛啊？脚痛不痛？快让我看一下。
没事没事，没有破皮，没关系的。留下感动。哎呦，好好，你别拉了，我自己起来，我自己小心了，小心了。你小心点啊！我是在山上只能这样走了。心痛，多少无奈藏在心中。花谢花开，春去秋来，我怕等不到你的爱。又是雪花着落的季节，谁能看见我心里的泪？这个菜还真不错，燕红，够了够了，我们今天能把这些拿回去就够了。那行，我再去捡一点松果。也许已经枯萎，谁还在意我流下的泪？如果爱要让人心碎，我的心已慢慢化成雪，坠落在这世界。岁月匆匆，像一阵风，多少故事留下感动。谁让我刚才我死了，无奈，爱恨交错不停的轮回。哦，绑紧了吗？绑紧了。那咱们掉个头再绑一下。好。多少无奈藏在心中，花谢花开。行了，绑紧一点，绑紧一点，等会不要我一背就散了。好的好的，你自己小心点，你今天不知道滑倒几次了，你这。谁能看见我心里的泪？来，断一下。闻不到你帮我挡一下，挡一下。等一下啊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再挡一下。可以吗？可以吗？老潘，你小心一点，等会我下去再上来接你。你自己先下去吧，我会来的。你走慢一点啊。已慢慢化成雪，坠落在这世界。这天气也太热，老潘，你不是想吃肉吗？我等会给你烧个肉吃啊！快来快来，擦把汗。还好这么热的天，上山去打柴，没有人看见，不然笑都被别人笑死了。笑就笑吧，天气一凉的话，他们上山打柴，像咱们这样的情况的话，都没柴打了。已经枯萎，谁还在意我流下的泪？如果爱要让人心碎，我的心已慢慢化成雪。老潘，你先烧火，菜我来烧。好。又是雪花着落的季节，谁能看见我心里的泪？闻不到梅花开的香味，也许已经枯萎，谁还在意我流下的泪？如果爱要让人心碎，吃饭喽！我的心已慢慢化。老潘，要是我们每天都有这个柴火烧，那该多好啊！那你的意思是今天晒的还不够了？
你真傻，下次我们不会找一个平一点的地方去啊？好好好，你愿意去我就陪着你。